在咱们夏天养多肉啊，特别是你有个露养的环境养多肉呢，你一定要注意啊，就是下完雨之后，你一定要进行的一个操作。还有呢，就是如果是你的多肉是露养的，那个土壤一定要选择大颗粒的。这个问题呢，我在说土壤的时候，我也是说过很多次，就是夏天露养的多肉一定要选择大颗粒的那个颗粒土去露养，它才会不会有化水的那个现象。今天咱们来说，比如说我呢，这里是昨天或者前天，就这几天吧，一直连续的一直在下雨。就像这个连续的雨季呢，非常容易导致多肉化水的。那下完雨之后，我们应该进行什么样的一个操作呢？咱们今天一起来聊一聊。首先啊，下完雨之后啊，你会发现这个多肉表面啊有特别多的水啊。你看我这样倒，你看，是不是啊？特别多的那个水在这个芽点中间，或者是它在土里面啊，所以说这个时候下完雨之后，我们要怎么办呢？我们要把多肉表面的这些水分，或者是在芽这些水分，要把它给吹掉。你可以用一个吹风机啊，或者是其他的东西。当然，你的多肉足够稳了，你也可以像我这样抱着给它摇，把这个。你看，把这个水的这些水分全部把它给处理掉。为什么你一定要处理这些水分啊？因为我们夏天一般来说下完雨之后，短时间呢它就会有一个太阳光，因为是梅雨季嘛，或者是这种夏天的这种特性啊，就是下完雨之后，你看像今天它就立马出太阳，然后出太阳，太阳光直晒到这个水珠上呢，它就会形成一个放大镜的一个效果。这个放大镜的这个效果呢，咱们也是非常的熟悉啊。它最直接的导致呢，就是什么？就是可以把多肉直接就给它晒伤了。所以说晒伤之后呢，它又是比较难恢复啊，因为夏天大家都知道嘛，对不对？夏天多肉生长的比较慢，或者是直接休眠了，所以说它就会把多肉晒伤之后呢，夏天又比较难恢复，然后多肉呢又比较丑。如果还有更严重一点的呢，就是直接把你的那个杆子给晒死了。因为放大镜其实它是光线聚集到一起嘛，它非常的强烈，所以说直接就有可能把多肉给晒死了。所以说我们夏天下完雨之后一定要记得及时的把这个多肉上面的这个水分给它吹掉。其次呢，如果是你那个环境通风不太好的话，下完雨之后啊，你最好就是给它弄个小风扇啊，或者是之类的，给它加强通风。加强通风呢，它非常有利于把这个多肉里面的那个水分啊，它蒸发的就相当快。蒸发的很快之后呢，就是你出太阳晒的这个花盆也不用担心它不会化水的，因为你水分已经蒸发了嘛，对吧？就跟平常没有下雨的时候是一样的。其次呢，就是你夏天下完雨的这个多肉啊，就是有条件的话你就给它遮一下阴，没有条件呢，那你就给它加强通风就好了。还是那个问题啊，我不太建议大家的多肉在夏天淋雨啊。如果是实在没办法，或者是本来养的一直都就是那样养的，就记住一个问题啊，就是你加强通风就好了。这个问题也是比较简单的一个问题啊，大家稍微注意一下就行了。所以咱们夏天下完雨之后该干什么呢？也说得比较清楚了。如果是你刚好经历了这样的一个下雨的天气的话，赶紧去看一下你的肉肉，该怎么做就怎么做。好了，这个视频就到这里，绝对有用，点个关注，养多肉看6斤就够了，拜拜。